爷爷，我们这块地鸡小多了。太近了，孩子。好几个人水瓜了，爷爷。哎呦，多孩子。看到我不走了，快去。好。哎，你给我站住！哎，爷爷，你干竟然搞坏了！我一set啊，我能没拿出来当狗当的，还没熟的肉搞坏了，爷爷。孩子，我就得看个爷爷打给我听。好，爷爷。爷爷拉一下。哎。我去。打中你吧，孩子。好，爷爷。啊，可以了，孩子。孩子，你回家休息吧。我不会去，爷爷，我陪着你在这里。今天嘛，一起看过。你歇一会儿，爷爷，我去那边给你找一点吃的。好好。爷爷，吃不到。孩子，这个哪来的？邻居给的，爷爷。爷爷，刀用一下刀。孩子。爷爷。哇，来，爷爷吃饭。来，爷爷，爷爷吃饭。deb o'xshatdim qo'g'on deb tadg'a来，爷爷吃桃子。哇，玉米熟了，爷爷。爷爷别收手了啊！哇，哇，来，爷爷吃。孩子，把火迷的。好，爷爷，你就睡觉
觉吧。爷爷往那边睡觉。呀，你走了。